我们现在最担心的就是爸爸的身体，那有谁会去用自己爸爸妈妈身这个长辈的身体来做这样子的一种散播，对不对？好，谢谢，谢谢。因为还有谢谢，谢谢。下午有建议医院，现在状况，身体状况如何？因为他长期劳累，长期劳累，所以身体就是感到不舒服。那在当下在旁人的搀扶之下，就到医院去挂急诊。那已经有比较稳定了，已经有比较稳定了。谢谢大家关心。因为现在防疫期间，防疫期间医院也是有管制。那他下午去医院之后，那医生也做了相关的这些安排，那也做了这些检查，那血压也到了晚上有稳定下来，所以我们就想让他尽量休息。他是不是被问到说是那个爸爸，就是阿嬷母亲那个墓地的关心，那爸爸这边就是有气到就是血压有飙高的状况？大家关心，谢谢大家关心。你们啊，蔡总统的主粉是争议，是不是也要改检讨？谢谢大家关心哈，我们现在不谈这个事情，我们只希望爸爸身体能够好好的恢复，让他身体好一点。我觉得昨天这个 D 卡曝光之后，其实大家都非常关心这个严董的这个身体状况哦。但是这个网络名人四叉猫就在下面留言说，这个 D 卡下面好像一挂都是静宜大学的学生，怀疑说你们是买网军来洗版机，怎么办？我们现在最担心的就是爸爸的身体，那有谁会去用自己爸爸妈妈身这个长辈的身体来做这样子的一种散播？